睡觉会打呼，严重的还会产生呼吸中止。这个问题不但影响到正常作息，严重的话还会并发，包括引发了高血压、中风、心血管疾病等等。花莲门诺医院的睡眠中心也呼吁，有这方面问题的朋友要及早就医，同时也分享了患者使用了正压呼吸器之后大幅改善了疾病。门诺医院睡眠中心主任王俊宏表示，打呼甚至于产生呼吸中止，主要是因为睡眠的时候舌头下颚往后倒，导致无法正常呼吸，发出了巨大声响，也就是所谓的打呼。很多人以为只要熟睡就可以减缓，所以选用饮酒、服用镇定剂或安眠药，其实是让病情更加严重。医师表示，临床上会用手术等方式治疗，不过现在使用正压呼吸器也可以达到良好效果。家人还有注意到打呼中间会有呼吸停止的情形，好像拱中间会停一下下的情形，然后再下来，然后再拱，类似这样情形哈，这个就是第一个重点。那第二个是说打呼的很厉害，那隔天早上起来的时候呢，精神不济啊，会觉得头痛头晕啊，白天容易打瞌睡，这样也是属于高危险区。严重的情形常常会有些心血管的疾病，像有些人就是血压高，有些人控制不了啊，或者是说，像有些就是会有心血管的疾病，像就是说甚至，像这心脏病的几率啊，心脏衰竭几率也会比一般人来的更增加这样子。那一般的话就是轻度或者中度的话，也可以选择就是手术治疗啊。那有些如果是那个牙齿那边结构有问题的话，就止鼾的牙套这些情形或者说戴呼吸器。可是如果真正你到了很重度的时候呢，大概就只有那个呼吸器这个部分可以帮忙，带着呼吸器睡觉这样子。病患杨先生说，之前他在上班的开车途中至少要打瞌睡4次，睡眠品质也不好。自从使用了正压呼吸器之后，他大幅改善了睡眠问题。有一次下班啦，那天刚好有加班，然后开车开到一半就觉得很累，开不下去，然后我就停在路边休息，然后不知道睡了多久，然后勉强起来，然后开车开到家大概10几公里的路程，我大概休息了4次。才回得到家里。那事后回想说，会不会就在车上就去天国了？发现血压很高了，高到210了。然后慢慢检查，就是说除了心脏、血管啊那些，然后另外就是呼吸中止症这样子。当然刚开始就是说有个东西在身上，就会觉得睡觉怪怪，反而不好睡。但是习惯之后就变得好像没有那个呼吸器不好睡了。那你就会觉得，而且你如果中途不小心摘掉，你醒来的时候就会觉得说，你喉咙很痛。杨先生说，他总共更换了3种面罩，才能够和正压呼吸器相处，不过却明显解决了他打呼或者是睡眠品质很差的问题。记者会换视报道。